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吃什么之这里没有美食。现在的时间是2020年的9月9日星期三凌晨的2点钟。好，我们今天要来讲什么呢？我今天呢，很疯狂的哈，下午4点多就冲到台中去，吃那个刚刚得米其林2星的 JL Studio 哦，就是那个创意现代新加坡料理，对，那其实这间店很早很早就已经听说了啦，那刚刚好米其林一发布的时候呢，那朋友呢就直接冲了，疯疯的反正我这种朋友好几群，某一群就在发布的当天，直接就打电话，然后问他们，好，你们什么时候有空？6个人的位置，然后就讲了今天，好，那就冲了，OK。那其实我本来是想要住在台中啦，因为其实台中呢有一间那个万豪体系的刚刚开幕，叫做 Moxie，但是他要9月17号，他后来才发布的，我以为他9月就会营业，然后他说他9月17号才开始营业，好吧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当天来回咯，不要浪费钱，对对对，因为台中我最爱的那个 Hotel One 已经收掉了，所以我就台中就是生无可恋，没有什么地方可以住，都在等 Moxie， 好，就当天来回那我先讲一下反正因为 JL Studio 2星，所以我的期待呢，事实上是有一点高的，但是又没有太高。为什么？因为几个朋友有给我打针，他是说觉得收台中就那样收，然后台中的米其林给的很勉强，那我就说好，反正我就稍微有点期待，又不会太期待，既期待又怕受伤害，就是用这种的心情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结论。JL Studio 我是给他1.5甜啦，我后面会讲为什么会给1.5甜。反正我觉得他一甜是无雷嘛，一甜是无雷，但是我觉得它不是无雷，它也有不错的地方啦。OK 好，那反正我结论就是给了1.5甜。好，那整个吃起来的感觉呢，我先讲一下他们的服务，我觉得还差蛮多的我觉得还差蛮多的，对，像是说那个我们有6个人嘛，然后有些人要气泡水，有些人要一般水，那他有弄混没关系，他这个事实上他有给我们一点补偿，就是他有一罐水就是招待我们就当成是他出错的那个 penalty 就是补偿，但是我本来是对的，后来又给错了我本来是普通水，结果他又把我混了气泡水，对，那做错的是之前啦，就是之前的都有做错，那我本来就做对的结果后来又做错，那其实我也懒得，我也懒得去跟他讲这些，因为我有点他等于是错2次啦，他等于是错2次，所以我就懒得跟他提这些东西，反正觉得他们可能需要加强一点，然后呢那个上菜也有上错因为我觉得这个是有点忌讳啦，就是如果以2星餐厅而言，你上菜上错是有点，我觉得不太应该啦原因是什么？就是有人不吃香菜，对，因为说真的，我后来才知道，就是真的讨厌香菜的人，妈的超级超级讨厌，他真的碰都不能碰但他有一些毕竟是南洋料理嘛，所以一定会有一些香料什么的，那他把要香菜的跟不要香菜的人弄错了，就是上错菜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似乎也有一点点不 OK 啦如果他没有米其林星星，我觉得那就算了，但是今天他如果拿了2星，我觉得就需要以稍微高一点的标准来看他啦对，那还有就是他的服务，反正感受起来，知道他们想要把服务做好，但是我觉得训练不足。那有个朋友是说，他们还没有拿2星的准备。那我觉得这个东西似乎在1星好像也不应该，因为这个错误是有一点大啦，有点大。但是我觉得都 OK 啦。其实如果这是龙吟的话，我可能会骂得很凶，对。但是新科2星，我觉得就 OK， 提一提，他们有听到就算了啊，没听到就算了，对对对，好。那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比较怪的，就是我们要走的时候，我是叫车嘛，我叫 Uber，然后在走的时候，服务生很热心的帮我们按电梯，指引我们下楼，但是
有点神奇的就是，可能他觉得我们在等电梯，然后问我们说今天有没有什么菜色可以反映让他们知道的。哈，说真的，餐厅求好心切，这是无可厚非，而且是非常鼓励的一件事情。对，但是问题是，好像电梯已经来了，然后我跟朋友有点不知所措，因为好，我有想要回答他，但是问题是，我的车已经在下面等我了，就是在那个 moment 问这件事情，我个人觉得很尴尬，我只能点头微笑说都很好，都很好，然后赶着坐电梯下楼了。对，OK，我就觉得这个动作应该是在结账的时候，就是在餐桌上的时候问会比较好，因为说真的，那个 moment 是我赶着要下去坐车了，对，因为搞不好我要赶高铁，因为其实那时候蛮晚的，我怕高铁坐一班也没有那么晚啦，对，所以这个好像也需要稍微改一下，因为真的那时候我跟有人很尴尬，因为其实我们吃完有讨论，稍微讨论一下，那反正就看服务生有没有来问，就没有来问就走，结果最后面要去赶车的时候来这一下，我会觉得不知道该讲还是不该讲哈。OK， 好，服务呢大概就到这边哈。那餐点上呢，整个吃下来哈，整道餐点整个 course 是3800，再加一层，然后加水汁哈。那整个吃起来好像是吃了4100多块了哈，不含酒，不含 Perry。然后呢，我会觉得吃完让我有没有记忆点？说真的，我没有记忆点，没有，我对热菜没有记忆点，我反而觉得甜点还比较有记忆点哈。我就觉得是不是因为台湾的甜点都太弱了，所以像这种新兴餐厅的甜点，只要做的稍微用心、稍微好一点，我就觉得哦，好厉害哦！我真的这样觉得，因为我觉得好多餐厅那个就是主菜、热菜都不行，但是甜点让我非常有记忆。我觉得是不是因为台湾的甜点真的太弱了？哦，我就只有甜点的一道菜有记忆点。那前面热菜，我感觉啦哈，说真的，我其实没有很想要这样比，就是我没有想要拿它跟 Coast 比，但是如果是相同都是南洋料理的话，都是那种香料重口味的哈。虽然它是新加坡，那 Coast 是泰国哈，那泰式料理它的味道是比较重，没有错哈。虽然说我 Coast 我也觉得它太清淡了，可能要合台北人的口味。那我会觉得 JL Studio 味道又更清淡了，对，就是你可以吃得出来，它有那些香料，有那些元素，但是它的口味让我觉得哦，怎么就怕怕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好像变态配，它还有一些是比较大胆一点，放辣一点的哈。那 Coast 也有一道汤品是稍微大胆再放辣一点的，但是 JL Studio 是完全没有，甚至它那个什么有叫雷沙嘛，就有那个香味，但是那个辣度那个就觉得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要迎合台湾人的台中人的口味，而且是不是台中人的口味又更清淡了，所以他就觉得，我就觉得整个味道，就只有香料那个精神有出来，但是我觉得味道不够重，甚至比 Coast 还要再轻哈，所以其实我给 Coast 蛮高的评价。它如果再重一点，如果 Coast 的味道再重一点，我觉得会给它更好。但是 JL 我觉得，这吃起来，我觉得是。差强人意啦，吼，那再来就是你说哪一道有记忆点的，就是有一道甜点，吼，它外面是一颗糖球，而且是透明的糖球，全部透明的哦，吼，然后里面有一些放什么花什么，主要那个花其实都是装饰用，可以吃啦。然后有个叫什么像龟仔条一样，吼，然后旁边呢是淋那个绿豆去壳的绿豆的那个汤，吼，所以里面那整个球里面是冰的，外面是热的。然后这样搭配起来真的很好吃，那道甜点我觉得甚至可以给它满分，但是就只有那一道是让我非常有记忆点的，对，那个真的我拍了很多张，对，因为那个我有拿，大家知道我有拿补光灯在拍嘛，我拍那颗球的时候怎么样闪都闪不过，就是那颗球上面反射了一个就是长方形的灯在上面，所以。我尽力啦，反正闪播就算了，照片就直接上了。然后反正我应该会放在封面啦，因为那个球真的是让我太惊艳了。那你透过那个透明的球看到里面的花瓣啊、花啊什么的，我觉得真的蛮厉害的。所以整个餐点里面最让我有记忆点的，
就是那个糖，就是那颗糖球啦哈。那个糖球它的名字叫做涛爽吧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是英文哈。这个菜单我等一下再干掉，菜单等一下再干掉。它其实它的菜单我觉得。它里面是说它只有香兰跟绿豆，但其实它很多东西，其实我觉得它的菜单并没有写得很详细啦。那除了这道以外，还有什么有记忆点？哦，还有一道，它是茶点，它不在菜单里面哈，它是哈密瓜，然后哈密瓜呈现半透明状态，真的很妙，半透明，然后吃起来很香，就是哈密瓜的味道很香很香，很像香水那种味道，然后它又撒了一点辣粉，哦，这个。真的蛮妙，它是放在茶点，没有在那个菜单上。然后后来一问，他说是用荆棘去制那个哈密瓜制荆棘啦，他说制了三天吧，好像制3天，所以吃起来那个味道是不错的。然后再加上一点点那个辣粉，那个我觉得这道让我有点口内有点冲击爆炸，对，那就是让我第2道有印象的菜色，对 ，OK。那至于前面的。就觉得差强人意，说真的，我觉得差强人意啦。反正甜点让我觉得最厉害。好，那再来稍微来干掉一下它的菜单哈，因为我是不懂为什么菜单可以做得这么的混乱啦哈。第一个是就是可能我有强迫症，它的菜单的是2层的哈，外面一层封面，然后里面呢夹一层那种半透明的纸，然后半透明的纸上面是印的是那个 Joyo Studio 的简介，左边是简介，右边是菜单。然后它的菜单我觉得有点怪的是，每一道菜有2行哈，第一行是菜名，就是什么菜名；第2行是里面有什么元素哈，什么食材。好，那我觉得我有强迫症。那个看起来我就很改优，就是整个那个字形，右边那个菜单的字形，我整个看起来很改优。为什么？因为每一道菜不是有2行吗？它那2行的间距，我觉得设成0吧，因为2行的字整个粘在一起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觉得看起来很像有点强迫症，就是我觉得怎么会可以输出成这个样子，就觉得很扯。2行就是粘在一起了，字距是0吧，搞不好还是不是0，搞不好是负0.1之类的，整个重叠了。然后字体竟然有不一样，就是什么上一道菜跟下一道菜的字体搞不好有不一样，我就觉得有这么不讲究吗？不是 Ctrl A 全选之后可以统一字体吗 ？OK， 然后就还有就是为什么有些菜名是中文，有些菜名是英文，这个我也不是很懂 ，OK？ 就前面可能有些菜是中文，然后突然有一个像我刚刚说的那个一个球的那个甜点嘛，它就突然变成 TAUSUAN 哈，菜名就变这个了，我觉得有点怪，因为逻辑不太对。你要的话就是全部中文，要的话就是全部英文，要不然就是中英2个都放哈，那就觉得。然后它英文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，像它那个球的叫做什么涛爽嘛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那个什么还有叫什么，我连说真的他妈的我连念都不会念，对，因为那个不像是英文啊，对，搞不好那个是什么马来文或什么文的，对，就是什么我只看懂沙爹啦，对，可是沙爹后面那个字我也看不懂啊，然后。我觉得那个名字很怪啊，搞不好我就觉得你也不用名字也不用硬取，因为很多这种创意料理，它根本就不取名了，它直接把那个菜色里面有什么食材直接放上去就好了，对，好，然后对啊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食材也没有写得很清楚啊，对不对？像我刚刚说那道很有名的甜点，就是一颗球那个甜点。它的食材也只写了香兰跟绿豆，问题是里面也有花，然后龟仔条是我觉得是主角哦，它也没有写上去，然后糖也没有，好糖外面那颗糖球外面的壳是糖，没有写就算了，但是它的龟仔条没有写，所以说真的他在介绍的时候，我会觉得说，你介绍的跟你菜单的差距这么的大，
我真的有点对不，说真的有点对不上啦，所以我就觉得他的菜单感觉是有点多余啦，然后没有很用心的在做这个菜单，因为说真的，我就是日本、台湾吃过这么多2星的，然后有准备菜单的，他们的菜单真的是非常的不用心，真的我不知道以前有没有菜单，好，我不知道以前有没有，但是这次菜单我看起来就是整个就是乱，就是乱，从排版我就觉得很不顺眼。然后里面的内容又觉得，再想想乱七八糟的，没什么参考性。OK， 好，那反正大概就这样子啊。好，那它就是如果说你要把2星的整个展开来，我就发现我这次吃完，我大概就知道，台湾的米其林评审对于2星的期待大概是什么了哈。好，这样讲好了啦。JL Studio 说真的还是比泰瑞强哈。虽然我讲了这么多不好，但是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好改，而且很容易改的地方啦。它餐点其实就是 normal， 我觉得它的餐点再调味再强一点，我会更喜欢啦，我会更喜欢。然后甜点其实不错哈，然后没办法，因为它毕竟是2星，所以我会稍微对，好吧，可能2星没有关系，搞不好是钱的关系啦。因为4000块，说真的，4000块这种价位，我会觉得 Logi 的完整度比它好太多了，对。但是呢，它又比泰瑞强哈，这样子我觉得会不会大家比较有一个好的对照组可以去想象哈？那我回到刚刚说的，就是我觉得就是米其林评审对于2星的要求就是环境要好就是你的位置要稍微宽敞一点，像你看 Logi， 然后 Royal 龙吟泰瑞，它的位置都要是一个很舒适的环境。像我觉得那个 impromptu 的座位就太挤了哈，所以我觉得除非他料理妈的强到翻掉、强到爆炸，不然我觉得他要2星可能会稍微难了一点啦，因为环境不够好可能是他的硬伤，可能是 impromptu 的硬伤。那 JL 反正我就觉得就是你的料理只要变化稍微多一点，然后不难吃，对，变化要多，就多很多，然后不难吃，环境好，就会有2星哈。这是我今天吃完后来回想的感觉。对 ，OK， 好，那我觉得大家可以再想想看有哪些餐厅，好，2星的也是这样。我觉得2星好像几乎都是这样子啊，对啊，好，那个 JL Studio 呢就先讲到这边。那下一个 part 我们来讲一下就是最近那个饭店的东西哈，大家知道 W Hotel 最近有一个活动叫做白日梦专案，就是房费呢有4000块可以折抵，就是那个算是馆内消费吧，对，馆内的餐饮消费哈。然后呢，最近它就有一个活动是，barbecue 就是池畔烤肉哈，它有一个什么，它叫碧波池畔啦，然后就是 W Hotel 外面的游泳池。然后呢，你可以在游泳池外面烤肉，对。那朋友刚刚还去过，然后就狂推。事实上，说真的我个人没有很喜欢 W Hotel 的 style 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它太过 fashion， 然后它的颜色让我觉得很不舒服，就是住起来不是那种舒适的那种感觉。它的东西，它的颜色就是时尚，所以极度鲜艳。你也看出它是紫色跟那种鲜红色去做它的那个视觉设计的哈，所以我觉得没有很爱啦。那我住过我是自己住过巴黎的，巴黎的那个 W 的那个他们叫 Opera， 就是 Opera 那个剧场旁边的 W 啦。我自己住起来是没有很爱啦，因为太时尚了啦，对。但是最近朋友去住，觉得台北的 W Hotel 其实是强的，那我自己有某一些心理上的阴影，所以也没有想要去住，但是他朋友就是去池畔烤肉趴，他觉得还蛮划算的 ，CP 值很高他呢就是帮你准备好说烤肉用具，所有的肉品什么有的没的，然后从1600块起跳，就是一个套餐有1600的，好像还有2200跟3200的。然后根据我朋友说，1600的呢，你这3个人吃到4个人吃就可以了。我就觉得哇，这个好像比外面那个烤肉还要超值对啊，而且他还提供你场地对不对？如果你去某个人家烤肉，你要自己准备一堆烤肉用品，然后要准备烤肉架还要准备
那个吃的东西啊、喝的东西啊，而且烤完你还要自己收，对，就觉得那既然这样，去 W Hotel 的那个池畔烤个肉，有人帮你收吼，你只要在那边烤，帮你准备东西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游泳池畔，搞不好还有辣妹比基尼可以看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放音乐，然后再喝个啤酒或什么有的没的，感觉还蛮爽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吃完饭就可以拍拍屁股走人，这个1600吼，感觉好像还蛮划算的啦，对，好，大家参考参考，反正我觉得1600三个人吃，可以找个时间去试试看啦，对，我应该会找时间去试试看啦，吼，好，那今天呢，默默的讲了20几分钟，好，今天就这样喽，拜拜。